是月月说永远相守无怨，执子手偕老天真一句表白。生命本无色，你给我眼彩，无悔的岁月绚丽如海。故园花已开，正在等待你悄然离去，天涯在彼岸，憔悴的欢乐断续，揉成了中的岁月绚丽如海。岁月绚丽如海。你真是把孩子的衣服买得这么大，你看穿起来像个什么样子。小孩子长得快，过两年呢穿正好。家里缺这几个钱吗？虽然说是个睡觉吧，那得有个样子嘛。反正也看不见。哎呀，行了行了，你也累了一整天了，赶紧休息吧啊。我还得洗澡呢，小顺，晚上睡觉别把爸爸吵醒了。嗯。对了，明天早上啊，我跟银行的那些朋友见面。不管怎么样，上海是个十里洋场，办点事儿不会那么啰嗦的。那早点准备好了吗？反正他明天早上有课，早点的事你就不要操心了啊。小硕，睡吧啊。哎，你不要关灯嘛，一会儿你摸着黑进来，摔个跤子。真是的，我困了，在沙发上眯一会儿就行了。我要是跟你们爷俩挤在一起，这谁都睡不好觉。没心没肺的，一倒头啊就睡得这么香。嗯，你不困吗？啊，你先去洗澡吧，等一会儿我来关啊。太太，我帮你烧点水吧。不用，你工作那么辛苦，我怎么好意思麻烦你呢？我看看你的画可以吗？这些画真好看，我看了都想学了，我真是羡慕你啊。我学其他的什么都笨，除了画画，我做什么事
都不成的。哪里呀？这趟钻化回来，他的想法都是实实在在的，他看的事情也踏实多了。都是你照顾他吧，我真是的。太太，等他的心定下来以后，有些话我再跟你说吧。啊，你们这里的事啊，你们自己商量吧，反正啊，我也不懂。我不打扰你休息了。我让你难过的时候实在太多了，你睡这儿吧。如果你不答应我，就是不肯原谅我。玉良，你哪能这么说呢？我还是到内屋去。你好好睡吧，要不然推推让让的，我倒也睡不了好觉了。小树，你还想到什么吗？阿姨，我想不到了。那家里的小狗可不可爱？妈妈说小狗会咬人，不让养在家里。那你喜欢玩什么？想起什么会觉得很开心呢？想不到开心的。小树，你可以想一些不开心的事。爸爸，那你就画爸爸吧。哎，谈的还顺利吧？非常顺利。小树，今天晚上爸爸带你去吃俄罗斯大餐。妈妈。太太，小树，今天晚上爸爸带你去吃西餐，我们一起去。日子清清淡淡的，只要过得舒心就好。家里就那么一点钱，要是冒风冒险的话，就不是为了谁，但是咱们孩子来讲，
我可操心不起。你也真是的，今天的事你也全都看到了，人家在场面上是罩不住的，能够骗咱们吗？以前说做买卖的事儿是我提出来的，可是你在法国亏了那么一大笔，往后不能再往那上想了。你说这话是什么意思？哦，这种事我还拿不了主意了。你要是有办法从别的地方弄到钱，这我管不着，可家里那一串钱我是不会拿出来的。你既然这么不顾我死活，回去守着你那个家去吧。玉良，玉良，太太，对不起，打扰你了。没关系，你睡不着吗？我明天就回去了，小硕往后就读在这里，就要你费心了。我们还是外人吗？赞化，他现在是最需要你的时候。如果要是有什么话说过了分寸，我希望你啊，多包涵一点。这几天我也是太忙了，他对你好一点没有？我想啊，做生意的事情还是慢慢再说说他吧。到了这个地步了，我想的都是孩子的事儿。我老了，还有什么事情熬不过去的？回到家，粗茶淡饭的就过了。那些窝心的日子哪能再往回想啊？玉良，只是这副担子挑在你的肩上，我也是迫不得已。太太，你听我说，有你在他身边，我是最放心不过了。只是小硕啊，从小瞧我给惯坏了，我也不会叫，
以后什么地方该打该骂的，只要你帮我把它调教过来，这是最好不过了。我现在才明白，女人也应该有出息。太晚了，可以让自己快乐的事尽情去做吧。我回去没想得到什么。你今天的感受会是怎样，其实一点都没有关系。到老的时候再想，才知道原来全是值得回味的。我不知道回去会不会让自己更后悔。你去是一次机会，不去也是一次机会，今天已经没有第三个选择。他身上股香味儿，总是突如其来的在我身边飘过。是吗？我开始以为是香水味儿。当然不是了。老师，在你的画里面，有没有你的感情故事？有，不多。你画过那么多女人，哪一位是你的爱人？没有。为什么？你今天能将她的样子画出来吗？可以。那我们太不一样了。好好的去找他，见个面，散个步吧。还有什么其他可以做的吗？已经没有比这更好的了。于良，我回来了。有什么好消息要告诉我？你可太聪明了，知道吗？我今天碰见渎职了。我不是托祖奇跟那些银行大奔们在百乐门摆一个饭局吗？我一进门呀，没认出他来，他就跑过来主动跟我握手了。他们还在办杂志吗？啊，早就不办了。他现在是一个什么工会的主席，啊，这关系啊，方方面面都搞得好极了。我已经把我的想法全都说给他听了。那他怎么说啊？当然是全力的支持我了。哎，你还没看到那些银行大班们看到我跟渎职叙旧啊，面色上真是好看极了。慢慢来吧，这种事也急不了的。对对对。一良啊，我是这么想的，这学期你教完以后，学校那边的事你就赶紧回了吧。我们这边的事一旦谈拢了，这里面很多零碎，还有外面许多应酬的事，你都忙不过来呢。到时候别让我唱独角戏啊。我懂。现在办一件事情实在是太难了。我知道了，要未雨绸缪，是吧？我去准备一下，你也该休息了。不，你忙你的，我自己来。奥米，玉良，我刚下课，奥米，等我好久了吧？
没关系。要不要吃点点心？不用了，没什么好吃的。家里的事都办妥了，我还有什么家呀？奥米，你再放不开，对你自己有什么好处呢？我有什么好处？我自己看不出来，他看我倒是挺多好处的。一个人吧，你可以选择一个人生活。这些年，你够累了。玉良，晚上那些霓虹灯闪闪亮亮的，我一直走，走到他们都灭了，天都亮，我才敢回家。干脆跟他分手吧，现在离婚也是很平常的事。但我毕竟是个女人。那又怎么样？现在不是他在伤害你，是你在伤害你自己。你丈夫跟你分开会怎么样？你以为我没做过这事？我又不是没跟你说过。我就是知道，我才会问你。他会怎么样？大家心里都不好受。这我知道。他会让你饿死吗？不会。那你跟我有什么好说的？奥米，我不明白你的意思。他要我分一半财产给他。你答应了吗？没有什么比快乐更可贵的。快乐？对不起，我已经没有了，我已经把全部的都给他了。我再说一遍，没有什么比快乐更可贵的。玉良，你不理解我。对，在这个都市里，只有你一个人是最孤独的。没错，谢谢你的教训，但我会向你证明我是对的。张教授，打扰了你画画。张教授，我是住的地方太小，才留在学校这么晚，请您别怪我。我想，不管是哪一所学校，哪一个理由，总会有不愿意离开学校的学生。你比较孤单，我留在这儿的时候还幸运的有人陪着我。我听他们说过的。没有，我没听他们说什么。这有什么关系？就这么一两件事情，那些人就可以编成歌曲，巴不得四处唱去。我真佩服校长的涵养功夫，为了办学
那么委屈的跟那些人朝夕相处。张教授，我去给你拿点水果去。哎，不用了，我要回家吃饭了。你晚饭就吃水果？你那么不注意身体是不行的呀。买点水果，化好了还可以吃嘛，吃完了也就可以了。素心，到我家吃饭吧。饿坏了，对身体不好。不管任何事，都要先养好身体，知道吗？知道了，张教授。外国人吗？哎，你们大家来看看，你们看看，张玉良同学啊，对不起，对不起，今天你是张教授了，我倒想请教一下，这叶素心这幅画到底有什么过人之处啊？啊？这位同学是很刻苦在这里学画。我希望尽量可以给他多一点鼓励。原来是鼓励，你还不如把它说白了，是同情或者是维护。我认为是鼓励。我告诉你，你这样评分呢，就叫维护。如果是其他人跟我说这句话，我会好好的去想想。但对不起，这句话我觉得你连跟我说的资格都没有。你什么意思啊？啊？可我毕竟是你的老师。对，谷老师，是你教会我原来人性可以那么卑污黑暗。从事艺术教育的人，一样可以滥竽充数、只手遮天。我从你身上学会的就是时刻提醒自己，不可以重蹈你的覆辙。你，哎呦，老师，老师，你不就是个妓女吗？你耍尽一切手段才爬到今天位置上，啊？你有什么了不起的？敢这样骂我？我出身是个妓女，这是个不变的事实。现在，大惊小怪的是你。你说我耍尽手段才爬到今天这个位置，你太低估我。我这双手可以做到的绝对不止今天这个位置。当然，你要是一直坐在井底的话，你是永远看不见的。哼，我是井底之蛙，你是什么？什么玩意？你是一辈子靠欺骗男人吃饭的破东西。我知道了，你维护的那个学生跟你是同一个的女人。坐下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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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简直不像话。这样咱们自己上线就不划算了，算了。校长，你找我吗？哎，玉良，我们出去聊聊。我知道我又给校长添麻烦了。哦，什么麻烦啊？说给我听听看。校长，你没听说过那就好了。你们女人啊，就是小心眼，这点不好。这方面我要多多跟校长学习。玉良，其实任何一个地方都是社会的缩影，你不要以为艺术界所有的人都能像你这样超凡脱俗的。嗯，但是像他们这样的人教出来的学生会好？难道你忘了你不曾经也是他们的学生吗？没错，谢谢校长给我上了一课。不经一番寒彻骨，
哪得梅花扑面香。玉良，当人们在欣赏你刻苦成就的时候，你可千万别忘了那曾经考验过你的霜雪啊。嗨，你看我又把话题给扯远了。南京的徐校长他特别托我，希望能够邀请你一星期去替他们兼一天的课，他们即想开有关于人体化的理论课。玉良，这可是你的成名之作，不好推辞吧？嗯。校长又在跟我开玩笑了，我知道你是在鼓励我，在哪里摔倒就在哪里爬起来。难道你说不是吗？啊。哦，明天师生合影的事情你可千万别忘了啊，到时候我们要一块照个相，好好的留个纪念。嗯，为什么我上学的时候没有给我们拍呢？让我白白少了一个最宝贵的纪念。哦，对了，今天晚上我就不回来了，你自己在家好好吃吧。啊，你跟他们谈的怎么样了？你老问这个干什么？你以为天天在外面全都是白忙活呀？南京徐校长那边，他们想让我去兼一个欧洲美术理论的课。怎么样？回来没有？我想去。看来你还是不相信我，我跟你说的那些话都白说了。我这边的生意万一开了张，里里外外的谁帮我忙活呀？你的事我哪能帮上什么忙呢？南京那边也想让学生多认识一些欧洲美术技巧，难道我辛辛苦苦学来的东西放在兜里不让人家分享吗？好了好了，你自己都已经做出决定了，你这叫跟我商量吗？张教授，我是来旁听你的课的。我们中国有所谓的工笔画和写意画，很多人都误会以为西方只有写实风格的画。当然，在欧洲文艺复兴时代讲求光影跟透视，写实风格的画也确实非常的辉煌。但是近些年来，像是他们这种类似于写意风格的画，已经形成了一股极大的力量。大家请看，你们看看我手上的这幅画。守信，你的皮革店关门了吗？没有，我让他们继续做吧。那什么时候回去啊？我没想过。
说明也会受到影响的。那不重要。边走边说。好。你不是说你不想再画画了？嗯。那还是你不习惯法国的生活。没有，我回来没什么想法，只想见见你。在法国，我们不是已经说好了，这种事不能强求吗？玉良，我会遵守我的承诺。虽然我说完之后是很后悔的。小信，我的心里话你就不说了。我懂，玉良，我会为了最宝贵的东西而把握分寸的。那我们还是谈谈画画吧。好。啊，那先生，问你一下，这儿的咖啡厅就这儿一层吧？是啊，先生。啊，陈独之先生来过没有？沈主席今天没有过来。哦，我们俩是约好的，他可能有别的事情忙。啊，你去忙你的吧。好，先生慢用。哎呦，造化呀！得，鲁智来了。真对不起，让你久等了。哎，老朋友了，来来来，哎，坐坐坐坐坐，坐，来，你坐。哎，你最近很忙啊？哎呦，忙的都是些杂事儿啊，真的真的，不像你一副养尊处优的样子，我看着就羡慕你啊。哎，从法国回来呢，我是想做点事情，听听你的意见啊。造化，哎，咱俩是推心置腹的朋友。我就不说什么废话了。嗯，这两三年的变化远比你所想象的要多得多呀。尤其是那帮能说上话的朋友，天天都在改朝换代啊。三花，现在办起事来真的很困难。这我也知道。回来以后看到以前的朋友，境况都不是太好啊。是啊。文道长安思义起，世事如棋，踽踽兴嘛。是这样，嗯，我呀，哎，我来，我呢是想凑凑以前的几个朋友，弄点钱，做点生意，免得坐吃山空。大家都是朋友，有什么认识的人，互相介绍介绍呢。是啊，可是三花，你知道我，和我沾边的都是些政客，恐怕他们对这种事情不会太感兴趣。那天我碰到你，你不是跟银行的那些大班们都挺熟络的吗？哎呀，那都是些应酬的场合，难道你还看不出来吗？其实呢，杜志啊，我现在有件事情马上就可以谈拢，就缺一个担保人了。担保啊？哎，三华，其实这种事情是最难弄的了。现在上海人心都不古，谁还敢担这样的风险？你连我都不相信吗？我当然相信你，可是跟相信你这盘生意是两码事，你知道吗？而且现在上海天天倒闭的公司不知道有多少。哎，赞华，你又不是缺这些钱。我觉得我前半辈子的努力都白费了。你说这个干什么？对不起，三华，我今天真有点急事儿，咱们改天再好好聊聊。啊，好，那你去忙你的吧。校长，我想推荐叶素新同学去法国留学，请你慎重地考虑一下吧。我相信你的眼光，
但是让我再和其他的老师商量商量，再做决定好吗？要是他们反对的话，请他们提出合理的意见。其实人生呢，就是一个大舞台，合理的是戏，不合理的也是戏。张老师，可是我非常欣赏你的执着。校长是在给我上课了。守信，哎，明天我们去南京上课了。我刚接到电话，他们说南京现在市面有点乱，所以暂时不去了。是，老百姓渴望天下太平，不知道等到哪一天呢。人嘛，总要有个目标，哪怕是个虚妄的目标。每天那么多事烦心，谁还活得下去啊？我比较幸运，我找到了。我也找到了，画画多好啊。玉良。嗯，藏画。我在这儿已经等了你很长时间了。我跟校长谈点事情，你怎么来接我也不先告诉我一声？我也是刚谈完事情才过来的。我想今天晚上咱们还是出去吃吧。啊，那好啊。守信，我先走了。这些东西都给我收起来。我要进去。你到底是什么意思？我没什么意思，我只是做我喜爱的事，跟谁都没有关系。你跟我说回到上海以后我们要相互扶持，这些话你都忘了？我说的我都已经做到了，你问问你自己吧。你把画笔给我放下，程程。藏画，你在说什么？我在说我们的感情。那是两码事。玉良，咱们这样下去，终有一天我们都会后悔的。暂话，我还要先备课。这些事，能先不说吗？你知道，我现在的工作很不顺利。每个人，其实都在走向很孤独的路。我愿意陪着你，但不会改变什么。南京，你最好别去吧。我现在开始害怕，回到家以后看不到你。我答应你，每个星期只去一天。我知道你在等我。我是说，能不能不去？今夜。
把蓝色相思送走了的忧郁，取一把紫色相思送走紫的伤绪，倒映在生命河流，我和蓝的天赐的雨，美丽的孤独自由，波光中遇上哀愁的你，小红色看惊喜月光轻吻破脸，温暖如梦，摇曳间一片一望一望的相思被梦压碎，碎成灰呀，手中却不是成